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黄国浩老师。今天要为各位介绍的是第五个单元，如何进行问卷设计或者是访谈的设计。那今天会介绍的内容呢，包含了为什么要进行问卷设计或访谈设计，以及问卷设计的原则，采用现有的问卷有哪些，就是目前有哪些问卷是大家可以直接使用。再来是访谈设计的原则。我们首先来看看为什么要进行问卷设计或者是访谈设计。我们想会不会影响一变相？那我们也想了解造成这些关系的原因是什么？那通常量化研究是比较能够客观找到关系，但是我们没有办法去解释它的原因，我们只能知道说，A 会影响 B， 可是 A 为什么影响 B？ 有时候我们也不太清楚原因。那这时候执行研究就有它的功效，它可以去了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结果，可以透过访谈这样的一种方式来补充这个问卷设计量化研究的一些缺憾。那么问卷本身是一门学问，那它可能透过所谓的因素分析去分析它每个构面，它对整个的解释力有多少，它的效度如何，信度如何。那这个很复杂的动作，我们通常一般的不是学统计的同学呢，可能没有办法去做这样的一件事情。那另外一种比较简单的方式，是我们邀请两位以上的专家学者来协助修改我们设计的问卷，这个我们称之为专家效度。那通常我们每个构面，我们希望是五到六题为原则。那原因是因为五到六题它的稳定性比较好，它比较能够帮我们分辨说它内部是不是有一致。题目太少的话，通常它的信度不容易高。那题目多比较容易拉高信度，但是题目太多会造成填答者的烦躁。当填答的题数太多，多到一个程度以后，填答者不一定有耐心去认真的填答。那曾经有研究报告是说，如果你没有给填答者特别的福利，比如说给他奖金，给他很棒的礼物，一般的填答者通常只能接受大约30题的题目，也就是超过30题他就开始不耐烦了。所以我们如果一个构面是5到6题，我们大家可以问4到5个构面。那每个构面的信度要在它的空巴阿法值要在 0.7 以上。好，那我们来举一个例子，如果我们今天要自己去设计所谓的可用性评估问卷，那我们要怎么样做？那什么叫可用性评估问卷？如果我们今天是自己开发一个系统，开发完了你总是要先确认这个系统是不是成熟的，它的可用性好不好。那么 Nielsen 这位学者在1994年他有提出一个可用性评估的一些原则，那他有10项原则。那第一个叫做系统状态的可见性，Visibility of System Status， 也就是说你的系统使用者是不是很清楚目前这个系统它所处的状态，比如说它是不是已经登录了，比如说它是不是已经登出了，比如说它是不是做错了，比如说它是不是做对了，比如说档案是不是储存了，这些状态使用者应该要非常的清楚。就像我们登录到 Google 登录成功，你马上知道自己是登录成功，因为你的账号可能会出现在右上角之类的。那如果你登录失败了，你也马上知道你失败了，因为它会有讯息告诉你。好，那这个叫做系统状态的可见性。那我们就必须要针对这个特性去设计一些问卷。你的系统哪些功能？这些功能是帮助使用者了解他自己的状态，你就要问使用者说，你是不是可以很清楚知道自己是否已经登录了？你是不是可以很清楚知道自己目前处在什么状态？那这个什么状态应该是指系统的一些功能。所以这个可用性评估的问卷设计是每一个不同的系统它的题目是会不一样的，因为这些题目必须要跟着它的系统的功能来做设计。好，那第二个面向就是系统与真实世界之间的匹配。我们活在这个世界上，有一些事情已经习惯了，比如说我们会有遇到红绿灯，那遇到红灯我们就会停下来，遇到绿灯我们就会前进，遇到黄灯会小心。那这个是我们已经在日常生活里面非常习惯的一些事情。可是如果你今天开发这个系统，你告诉使用者说，我这个系统里面遇到红灯就是前进，遇到绿灯就要停下来，那这样使用者是不是很容易搞混？好，这个对使用者来讲是不友善的。那这个我们就说他的系统跟真实世界的匹配太差了，所以我们希望说使用者在使用你的新系统的时候，他是可以很自然的跟他日常生活的习惯是符合的，逻辑是符合的，不需要再另外教他，他也知道本来就是这样。这样的话呢，这个系统的可用性就会比较好。那第三个面向叫做使用者控制与自由度。通常我们
在一个系统里面，有时候紧急想要离开跳离，有时候会找不到跳离的。像我们在微软的作业系统里面，你会发现它的右上角永远有一个叉叉，你想要离开，不管是在什么系统，只要打那个叉叉就离开了。啊，这个就是一个紧急出口啊，或者是很容易去掌控它，我们是不是要离开啊？那当然不是只有离开的，有很多的功能，其实它都有一些常用的习惯或者是一致。那我们是不是可以让使用者很清楚的去做一些紧急的处理？像我们的键盘有一个 escape， 这是跳脱的意思。其实在很多的系统里面，它都会去结合这个 escape 键来做一个跳脱的动作。好，那这个也就是使用者随时可以离开，可以做一个切换的动作。好，第四个功能叫做一致性标准。我们很多很多的系统会包含不同的模组，或者是不同的应用情境跟应用软体。那它的很多的相类似的动作是不是符号都一样，功能都类似？好，比如说 Windows 的很多 Office 的软体，它都会有所谓的储存，它都会有所谓的档案，类似这样的一个功能。那你进去看它的功能都差不多，这就是它的一致性跟标准。你让使用者只要学一套，在其他地方都很容易应用，那这是一个可以增加系统可用性的一个方法，所以一致性跟标准是很重要的。好，再来是错误的预防。我们必须要设计避免使用者不小心犯错。如果你发现他快要犯错，你要提醒他，确认他是不是真的要这样做。比如说我们在 Word 里面，如果我们修改了档案但是没有储存就要离开就要关闭，他其实会很贴心的跳出一个视窗问你，你刚刚那个档案还没有修改但是还没有储存，你真的要离开吗？好，你可以选择不要再继续改，因为你可能是不小心按到离开的，但是你也可能真的要离开，他至少他让你做一个确认。好，那这边有一句话很重要，他说预防问题的发生比良好的错误讯息更重要，就是你不要等到使用者操作错误了才给他说，哎，你操作错了，你应该要尽量避免他操作错误。好，再来这个是认识而非非回想，很多东西一看就知道怎么做，凭直觉就会操作，这个可以最大幅度的减少使用者的记忆的负担。好，那在适当的时候，系统可以使用介绍必须可见，的使用的介绍必须要可见，或者是容易去查询到。就是说我们尽量减少使用者他必须要去学习查阅如何操作，好，尽量是很直觉的就很自然的会。那如果有必要去搜寻，因为你可能有比较特殊的功能，那你也必须让使用者很容易找到如何操作，好，的一些介绍。灵活性跟使用效率。那初学者呢，通常呢他看不到那种加速的特殊的操作，但是专家可以利用这些特殊的加速器来增加效率，比如说快捷键，像我们要复制贴上我们 Ctrl+C、Ctrl+V， 这个就是专家会使用。初学者他没办法记得那么多的快捷键，他可以用系统的上面的下拉式的操作慢慢去操作。但是呢，当你操作久了，你会觉得这样子很没效率，你会希望有一些快捷键快速的操作。那我们在做系统设计的时候，我们就必须要考量到初学者跟专家不同的需求，所以两种功能甚至于三种四种功能都要能够提供。好，最后就是一个美化跟简约的设计。好，不是最后，接下来是第八个，应该是美化跟简约设计，也就是我们的画面的美工设计的部分。好，我们不要太多的没有必要的讯息来增加使用者的困扰，尤其是初学者初次使用的人，他会找不到，他会搞不清楚这个重不重要，不重要的就不要出现，只出现重要的一些讯息跟对话，这样可以降低我们的负担，另外也会让我们的看起来比较清爽，也不要弄得太复杂。好，再来第九个是帮助使用者认识、诊断跟从错误中恢复。我们前面有提到是错误的预防，但是错误的发生是无可避免的。预防火灾很重要，但是火灾还是会发生，火灾发生之后如何救火当然也是很重要，如何把它恢复成正常的生活也是很重要。因此你任何系统都可能因为使用者的操作不当而产生错误，那这些错误呢，我们如何把它救回来，这是很重要的。比如说 Word 刚刚讲的，你忘记储存要离开，它会提醒你，可是如果你真的已经离开了怎么办？你在下次登录 Word 的时候，打开 Word 的时候，它会贴心的告诉你说，你上次有一个档案没有储存就离开了，你要不要把它救回来？你看这是多棒的设计。好，如果我们的系统能够设计到在背后保护使用者，当他操作错了，你还有办法知道他犯了什么错，还把他救回来，那这个系统对使用者来讲真的是非常的友善。那最后，这是真的最后了，就是要有一些 help 或者是 document， 就是
一些说明文件哈。有些系统第一次用的人他不知道怎么使用，然后他也不习惯这些界面，这时候使用说明是非常重要的，所以任何系统都应该提供基本的使用说明哈。好，那介绍完这个可用性评估的问卷设计之后呢，我们再来看看另外一个在学习上面非常常被用到的 ARCS 动机问卷。那什么叫 ARCS？A 就是 attention， 就注意 ；R 是相关 ；C 就是信心 ；S 就是满足。学习动机会受到这四件事情的影响。如果我们能够引起学生的注意，他就会比较专心。好，那我们如果能够提醒他，这次的学习活动，这个教学内容是跟他的生活有关，是他未来有关，是跟他过去的经验有关，他也会比较有兴趣。再来就是，如果你让学习者觉得他会学会，学会才会，他能够让学生相信他会学会，他会比较愿意学习，他会比较有学习动机。当你相信你学不会，你根本就不想学，学习动机会下降，所以信心也是很重要。再来是满足，如果你让学生有学习成功、学会了而得到满足的经验，那他以后会更想学，所以成就感很重要，让学生拥有成就感、满足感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我们要去强调这四个构面来帮助学生。那同样的，我们如果想了解学生学习动机好不好，我们也可以去问他，我们的教学活动设计是不是有符合让他提醒，让他觉得有被提醒到注意，有被提醒到相关，有是不是让他觉得有信心，是不是让他觉得满足。如果都有，那通常他的学习动机就是好的。好，那这个是 Taylor 在1987年所提出来的学习动机的问卷设计的一些规范。好，那细节我可能就不再花太多时间讲了。那 ARCS 的动机理论呢，它适用于所有年纪的学习者。那它其实是整合了很多过去的学习动机理论，把它整理出来的。那它也可以拿来当做教材设计的准则。所以我们在设计教材的时候，我们也可以去强调的教材会有考虑到 ARCS 这四个不同构面，来增加学生的学习动机。好，那么 ARCS 的模式，它的主要的意涵就是学习者个人的内在因素，还有学习环境的外在因素都会加以考虑，所以我们会考量到个人的价值、学生的期望、学生的能力、学生的程度、学生的认知价值，我们也会考量到教学管理设计等规划的配合。好，那刚刚 ARCS 我有稍微讲了，那 A 就是引起注意，包含什么？感官的吸引，比如说我们可以利用不同的音调、不同的色彩、不同特殊的画面来引起学生注意，我们也可以利用问答的方式，提出一些适当的问题来引起学生的好奇，引起他注意。我们可以利用多变的方式，我们不要整节课都用同一种教学法，学生的注意力没办法维持那么久，通常可能10分钟到15分钟我们就必须改变一种教学的活动。好，那这就是教学媒体的应用、教学方法的改变跟环境布置的改变。所以如果一节课有50分钟，通常我们会建议有2-3种不同的教学活动，这样学生才不会疲乏。好，那 R 就是切身相关，我们尽量把我们的教学内容、活动设计跟学生熟悉的东西去做连结，跟他生活周遭去做连结。所以我们举例尽量举他们接触过的、生活周遭遇过的，他比较容易听懂。好，那另外就是我们也可以直接告诉他说这个单元对他未来有什么帮助。好，我们可以把教学的目标告诉他，好，而且跟他的相关性，我们可以把教学目标直接告诉学生为什么要学这一个单元。好，那我们可以告诉他这个学完对他有什么帮助。另外我们也可以去搭配学生的特性，因为不同的特性、偏好等等，来去做一个教学活动的设计的改变。好，再来我们应该要帮助学生去建立信心，所以信心其实是很重要的。那要帮助学生有信心，就要让他能够完成一些小任务，然后给他一些鼓励。所以我们要明定这个评分准则，还有要告诉他别人是如何成功的，好，让他觉得别人会成功，他自己也有机会会成功。然后我们要让学生有一些主导权，比如说时间的掌控、进度的掌控，让他自己决定他要如何学习。通常他自己能够决定他如何学习，他会比较相信他可以学会。如果你规定他在一个特定的时空去做学习，有时候他会没有信心。另外就是我们的整个活动设计要能够尽量让 75% 的同学都可以维持、都可以跟上的一个速度，而不要太快。然后我们对于那个 25% 比较跟不上的同学要给予支持跟引导回馈，来协助他们。我们可能会把我们的比较多时间花在那 25% 跟不上的，那 75% 的尽量让他自己能够往前走，比如说增加他自学的一个比例。好，再来是我们的教学活动或者是设计应该要让学生感到满足，所以我们应该要去提供一些表现的机会，
上台发表的机会等等，让他有成就感。那我们可以给他一些奖品、奖状，或者是奖，甚至于奖学金，或给他口头上的赞美、表扬、肯定，这些都会让学生觉得学习过程得到满足感。另外，我们要维持公平，维持公平也是非常重要的。啊，这个公平包含对成果的评定的公平性，啊，奖励的公平性，还有时间的公平性。虽然我们会花比较多时间在落后的同学，但也不能完全忽略那个前段的同学。好，所以当我们了解到 ARCS 的基本的一个概念之后，我们要去设计我们的问卷，就可以针对这四个不同的构面来设计每个构面，例如5到6题。好，除了我们采用自己设计的问卷，我们也可以采用现有的问卷。那采用自己设计的问卷，我们就必须要请2位以上的专家学者帮我们审查。这个我刚刚提过，叫专家小组。另外一种比较简单的问卷设计方式，就是直接采用现有的问卷。这些都是现有的问卷，我们可以直接参考它的文献来源，引用这个文献，然后把这个问卷拿来做适当的、简单的修改，用词上的修改。比如说给国小的同学，我们就改的比较容易看得懂。比如说我们的学科不一样，可能那里面的问卷修改成跟我们的学科相关的描述，这样就可以了。好，我们先来看这个学习态度问卷，这里一共有7题。如果你想了解学生对这一次的学习活动，是不是觉得有价值，是不是觉得可以学到很多东西，是不是觉得值得，是不是觉得很重要等等，让他，你想了解他整个学习过程里面他的一个态度跟想法。好，这个时候你可以用这个问卷。好，那我们这边有7道题。好，那在描述上面，你可能依照你实际的一个需求来做修改。比如说你是一个英文课，你可以说我觉得学习本次的英文课程，是有趣而且有价值的，类似这样简单的修改。但有的可能不用修改，但有的可能需要。那如果你用了这个问卷，就麻烦你要引用底下这一篇文章，因为这个问卷是从这篇文章出来的。好，那另外学习动机，学习动机除了 ARCS 动机问卷之外，另外有很常用的是内在动机跟外在动机。好，那这个内在动机呢，有3道题，外在动机有3道题。好，那如果你要引用这个内在动机、外在动机，那你就要引用这三个文章，因为引用这两个文章，这是他的论述，就是说，我的学习动机的量表啊，是开发自这位学者，而他是修改自这几位学者。好，也就是说，我们这个量表的来源要说明清楚。这个量表原始的制作者可能是后面1991年，但是他在2010年被修改过。那我就是参考这个2010年这个版本，好来做适当的修改的。好，这个是个人自我效能的问卷。所谓自我效能，指的是说我能不能相信我在这个学科或这个单元能够把它学好，我对于学习是不是有信心，这件事情我相不相信我自己能做到能学好。好，那这个有8道题。那如果你要用这个量表，那你就要引用底下的文章。那除了个人自我效能，也有群体自我效能。所谓群体自我效能，就是我相不相信我们的小组能够把这个事情做好，把这个学习做好，好，学得很好。但是他是以小组的角度，有的人对自己是很有信心，但是对小组是没有信心，因为他发现小组里面一盘散沙，好，没有纪律之类的。所以对个人有自信，也不代表对小组就一定有信心，所以是要分开来问的。那一样你必须要引用对应的这些文章。那另外是合作学习倾向，这也是在问小组的合作学习，同学觉得会不会希望以后也是这样，你是不是很有意愿进行这个合作学习。好，那这叫合作学习倾向。那这是学习模式的满意度，这个是非常常用的。好，通常我们在学期末也会问学生，你对这学期的学习满意吗？那这个满意可以从不同的角度来思考，但是他们都对应到一个共同的一个想法，就是到底对这门课这个学习过程是不是感到满意。就好像我们到餐厅，我们也会去在用餐离开前，好，填一份这个满意度的调查。那有些项目是满意，有些项目可能不是很满意，那让店家有改善的机会。所以这个满意度的调查是让教学者或者是教学设计者去反思，好，是不是应该要再做一些改进。好，再来是认知负荷。那所谓认知负荷，就是在学习过程里面是不是造成很多压力。那这个压力有2大类，第一类叫做心智负荷，叫
mental load， mental load。第二类叫心智努力 mental effort。心智负荷指的是说你这个教学活动的设计，啊，不是你这个，不好意思，心智负荷指的是说你这个教学的教材的学习的内容是很难的，好，可能超出我目前能理解的，好，比如说我在大学的时候，大二的时候我们修一门课叫近代物理，好，那近代物理讲的就是相对论，好，爱因斯坦相对论其实是蛮抽象的，因为他讲的很多事情跟我们日常观察到的不太一样，好，他讲的比如说，欸，当速度变到无穷大的时候，质量，好，质量，当速度接近光速的时候，质量就会变成无穷大，好，那意思就是加速度会接近零，就没办法再加速，好，那类似这样的一些观念，好，那我们其实不是很容易理解，那这个时候我们在听课的时候就会觉得是心智负荷非常的大，好，所以可能在上课过程里面会让学习者感到一些挫折，好，无法回答，太难了，就不懂，好，就学习上面有困难，好，这个叫做心智负荷。另外一种叫心智努力，指的是你的教学活动设计让我觉得 很累，好，比如说以前有一种教学活动，就是写错一个字要罚写100个字，可是罚写100个字，你们不小心写错2个字，要罚写200个字。但再重新罚写200个字的过程，不小心又写错了3个字，又要罚写300个字。那这样越写其实越累哈。那这个就是学习活动让你觉得很烦，好，压力很大，觉得很疲惫。那这个就是心智努力哈。啊，这个牵涉到我们的教学活动设计，所以我们整个对教学的学生的认知负荷里面，我们想要去理解的就是。是不是这个课程很难让他觉得压力很大，还是这个活动设计教学活动设计的让他觉得很累。 好，接下来这个叫科技接受度，尤其是学习系统的认知有用性，让学生表达他对这个新的学习系统对他是不是有帮助，学习上是不是实质有帮助，就有用性的问题。那这个叫做易用性，就这个新的学习系统对学习者来讲是不是容易操作容易使用的。那一个系统一定要容易操作，使用者才会愿意用，才会有用，才会有比较有机会能够有用。那一个好操作的系统也不一定真的有用，它虽然好操作，但是对它没有用。好，就好像一个东西不能太难吃啊，太难吃不好吃，那大家又不吃，不吃就吃不到营养素。那好吃的东西呢，不一定就有营养素啊，可能只是好吃，但是不一定营养。好，这个是科技化的自我导向学习，因为自主学习越来越重要，所以如果你想要了解学生是不是透过这个科技的方式可以帮助到他的自主学习，就可以问这个科技化自我导向学习。啊，另外还有很多我就不一一介绍，像网络科学学习批判倾向，好，还有网络学习自律表现这些，好，这个都有对应的问卷内容跟他所谓的资料来源。好，心流经验也是一个很常用的，就是你想了解学生是不是沉浸在这个学习的状态，好，像游戏就很容易让人沉迷，像看电影就很容易 让人沉迷。那你的学习活动设计如果能够让学生很沉迷，那你就非常成功。所以心流经验也是一件很常被问到的。好，再来是五 C 能力的倾向。那五 C 就是指21世纪的能力了，包含创造力、问题解决能力跟后设认知能力、团队合作的一个倾向，还有这个沟通协调的倾向。这些倾向，因为能力是用考的才考得出来，那倾向就是说我们去问他有没有希望往这个方向，他对这个东西有没有一个兴趣之类的。 好，所以你看我们问到创造力倾向，学生是不是会喜欢去做一些跟创造力有关的事情。好，问题解决倾向，学生会不会喜欢去解决一些问题之类的。好，后设认知，由于是检讨自己反省自己是不是要改变学习。好，合作，是不是喜欢跟别人合作。好，是不是喜欢跟别人沟通。所以这些问卷就可以问出学生对于这五 C 的倾向，好，是不是有增加还是变少了。最后我们来谈一谈这个访谈设计的原则。刚刚有讲过，问卷可以做量化的统计分析，可以找出因果关系相关性，但是它没有办法解释原因。好，所以我们的访谈希望能补足这个解释原因。好，所以我们通常会问他开放性的问题，就是如果是有封闭答案的固定几个选项的，那我们就用问卷就好了。访谈我们希望引导出的不是给他12345来选一个，不是，也不是问他是非题，是申论题，或至少是一个简答题。好，比如说你可以问他说例如说使用这个行动科技来引导实验的流程跟以前的上课的差别在哪里。那差别在哪里这件事情我们没有设限，好，让他自己想，所以这个是开放性的问题。因为你想知道说到底是什么引起他，如果他因为这样学的特别好，他可能会讲出一些你原来问卷没想到的东西，这时候可以拿来解释，好，之所以变好是不是因为这些差别，好，造成的变好。那如果变坏也可能是因为这些差别造成的变坏，好。
那我们也可以去问他说，你觉得啊，系统提供，你可不可以对这个目前的系统提出一些建议哈？那你为什么要觉得这些是重要的哈？等等。不好意思，这边要重讲。那整体，我们也可以去问学生说，整体来说，你觉得这个学习方式或这个系统，它有什么样的优点？好，那你哪些部分你学的最多？好，你请你举例说明。好，那哪些部分需要改进？请你举例说明。好，那你以后还会这样继续用吗？好，如果有机会用这样的系统，那你会希望用在怎样的学科？为什么？那为什么你觉得这些学科会适合？像这些东西都可以延伸你在未来展望那边，好，可以去做一些延伸。好，那你会推荐别人来使用这个系统吗？如果会，那你为什么会推荐？所以我们可以问他一些为什么。因为我们在原来的问卷里面没有办法知道为什么，因为为什么的种类太多了，必须要让使用者自己填。好，那你会推荐老师使用这个系统吗？那为什么？为什么你觉得他们会需要或喜欢这个系统？所以我们的重点在问为什么，这些为什么就是将来我们在写论文的讨论的时候会用到的。好，那这里面都只是一些参考的原则跟一些范例。那各位同学如果真正在使用的时候，你可能需要做适当的修改。好，那接下来就请各位同学按照你实际的主题、研究主题的规划跟你的实验设计去设计你的问卷。好，然后设计问卷，如果你是自己设计的，那请你要找两位专家学者来帮你修改，好，以达到专家效度。然后你再找30个人来做一个测试，然后去计算它的空巴阿尔法值是不是达到合格的信度啊？如果信度、效度都合格了，那我们才有办法做真正的教学实验。那另外就是访谈的部分，通常我们会去做一些不同的学生的访谈，比如说高中低学习成就的学生各两位进行访谈。好，当然你也可以随机抽样访谈，当然你也可以全面的访谈，这都是可以的，看你自己的需求跟时间。好，今天这个单元就介绍到这边啊，如果有问题欢迎跟我讨论，谢谢，拜拜。